人生靠山归道，靠富贵老，自己能走多久，靠的不是双脚，是志向。鸿鹄志在苍宇，燕雀栖息岩下，能登多高，靠的不是身躯，而是意志。强者越挫越勇，弱者逢带泥伤，能做什么，靠的不是双手，是智慧、勤劳、砥砺、品性、思想，创造未来。能看多远，靠的不是双眼，是胸怀。你装得下世界，世界就会容得下你。没有苦难，我们会骄傲；没有挫折，成功不再有喜悦；没有沧桑，我们不会有同情心。不要幻想生活总是那么圆满，生活的四季不可能只有春天。每个人的一生都注定要经历沟沟坎坎，品尝苦涩与无奈，经历挫折与失意。失去再多，千万不要失去自己。再萧瑟的生命也有怒放时刻，我们所做的一切不是为了取悦周遭的环境，只是用特立独行的方式来取悦现在的自己。没有心不曾死亡，我们才能冲破阴霾，找寻阳光。既然活着，就走过离合悲欢，大胆和世界交手，去领略生命的意义。每个人都有觉得自己不够好的时候，羡慕别人闪闪发光的时候，但其实大多人都是普通的。那些闪闪发光的背后，都是努力一点点爬到山坡的。本鸟先飞，不要沮丧。在最平凡的生活里，只要你肯付出、肯努力，将语言化为行动，总有一天你会站在最亮的地方，活成自己曾经渴望的模样。一切都靠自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